尊敬的诸位大德同修，阿弥陀佛。请大家合掌，我们一起三称本师圣号及开经偈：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净土大经科注。请诸位同修先开注解762页。762页，请看第九行：使者成阿耨菩提，坐于七宝狮子座上，放大光明，与阿弥陀佛等无有异也。这是一段。这段开示啊，是给我们介绍大家发心在佛菩萨形象面前散花供养所得到的第十种殊胜的利益。简单来说，您发心散花供佛，将来可以帮助自己成就佛果。这个佛果分为四种：藏教佛、通教佛、别教佛、原教佛。我们将来成的是什么佛呢？是原教佛。那我们到哪里去成就原教佛呢？是在西方净土。我们所成的佛跟阿弥陀佛、跟十方诸佛无二无别。既然想要成佛，那对于这个世界绝对不能够有一丁点的贪念。只要是您所牵挂的人都要放下，只要是心上还有怨恨的人也要放下。好像在这个时代啊，心里面恨的人比较多，喜欢的人比较少，是不是这样子？没说错吧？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我们过去生中还有这辈子跟人家结善缘的这个机会比较少，而过去今生跟人家结下冤仇的机会的太多了。怎么办呢？赶紧调整，从今天起我是冤亲平等，我看一切众生都是阿弥陀佛。其实他本来就是佛，只不过他现在是迷惑的佛。我也是这样子，我现在也是迷惑的，但是我们跟他稍稍不同的，我今天开始觉悟了。他还在迷，那我们呢就不要跟他斤斤计较。我们的目标方向是要升到西方净土，他呢还搞轮回，所以我们跟这些人走的是不同的道路。将来我们是到达极乐世界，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就是无上正等正觉。这是讲到散花供佛有这样一个好处。那下面呢，我们再看另外一个方面：烧香。
烧香以为供养，往生药集曰：随力伴于花香共居。这个提示啊，也是很重要。所以我们在佛门里面做任何善事，都要做到什么？随力。多加两个字，随份，随力。简单来说，你有多大的能力，就做多大的事情。千万不要看到别人做了很多的好事，自己能力有限，您呢，为了面子，也要打肿脸充胖子。向别人借钱，甚至找银行贷款来做这个好事，结果自己背下了好多的债务，这样做对不对呢？不对。所以早年的时候，韩国馆长还在世的时候，有一次呢，就收到一个居士对道场的供养数量大，馆长呢就问他：你这个钱怎么来的？那个居士很老实，向银行贷款的。馆长说：这笔钱我不能够收，退回去。供佛供养道场，千万不要给自己有一丁点的压力。也许他这个供养的钱呢，可能都没有跟家人商量，他可能是私下抵押贷款的，这个做法就不对。所以我们做任何功德，做任何善事，要做的呢毫无压力，做的呢欢欢喜喜。这里有提到吗？以花供佛，以香供佛，以灯供佛。这个花它有表法，表什么意思呢？表善因。同时我们在佛菩萨形象面前也供这个水果。大家今天早上在自己的家里面的佛堂有没有供水果？可以供，但是呢，早上供，中午12点钟之前就把它请下来，你可不要放到过夜，放到第二天，最好是中午之前就把它请下来。为什么请下来？因为佛是过中不食，所以中午之前就把它请下来。当然有一个特殊的情况，就是我们做法会的时候，这个可以一直呢供到法会结束没问题。因为这个法会除了供养佛之外，还要供养那些无形众生，他们也在现场嘛。我们先用这个素食供养这些神众，也就是说先请人家吃饭，吃完饭之后呢，再听经，再听开示，再听念佛，他就很高兴了。下面继续讲到这个香。会疏里面讲：若人烧美香，这个美香啊，就是说上等的香，摩轮去他方，轮就是同类的，这些魔鬼、魔王、魔子、魔孙，闻到这个好香的味道，他就离开了。佛神欢喜守，凡是有好香的地方，有谁在此地守护呢？大家看到了，有佛，还有呢，护法善神。修善必成就，燃香最大的一个目的，就是帮助我们大家对佛法建立信心。每一次点香，要提醒自己相信佛菩萨的教诲，老老实实的去做。不过在这里我们也稍微提示一下，就是无论是在道场里面还是在家里面，燃香不必太多，最多几支香呢？3支香。您可不要啊，一扎香全部都点着了，然后插在香炉里面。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们这个佛堂一般很少
点很多香的，是不是？除非是说法会当中啊，有六位功德主加上主法和尚，七支香，顶多七支香。而且呢，上了香之后，我们把那个香还请出去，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香的质量不太好，我们这个佛堂又小，人又多，空气流通又不太好，所以呢，这个香就要请到外面去，还是继续的烧，但是放在外面。如果是上等香，那就不必了。所以不同的香有不同的做法。底下再举个比喻，如那乾诃罗国大王遥向佛生国，焚香作礼，香烟直至佛精舍，如白琉璃云绕佛七重，化作金台，具如观佛经说。在当时呢，有一个国王叫做乾诃罗国国王，他就向着佛啊出生的地方迦毗罗卫国，也就是现在的这个尼泊尔。那么他向佛出生这个地方呢，这个方向焚香作礼，不可思议的现象就现起了。这个香烟呢，升起来之后呢，就直接飘向佛那个地方。而且这个香烟看起来像什么呢？白琉璃云。同时，这个香啊，还能够环绕佛七圈，七重就是七圈。并且它像个什么形状呢？像一座金台，这是个瑞像，感应了真诚心。又大日经书曰：“烧香是遍至法界意，一个光，一个香，都有很深的表法意思。表什么呢？表遍照法界，普熏法界。明明这个香从极乐世界已经传到我们这个星球了。”已经传到图文巴了，可是我们现在有没有见到光？有没有闻到香呢？没有。难道是佛讲错了？还是我们自己鼻子眼睛有问题？谁的问题啊？自己的问题，自己有障碍吗？所以我们把分别执着妄想一放下，眼睛看到佛光，鼻子呢，能够闻到好香，耳朵呢，能够听到法音。下面再举个例子，如天树王开敷时，香气逆风顺风，自然遍布。那这个就不是人间的树了，它是哪里的树呢？天树王，这个是倒立天上面的这个树。它的名称呢叫做波利智多树，这是树中之王。这种树呢也称为牛王树，或者叫做鹅王树，这是天上一个景观。那么这种树呢，能够散发出美妙的香气。菩提香一耳，随一功德即为会火所焚，解脱风所吹，随悲愿力自在而转，普熏一切，故曰烧香。那么，这都是经上所做的这个描述。在注解下面进一步讲到后书。兼论烧香之事理，这个后书啊，就是指的《大日经书》。他把这个烧香的理跟事啊，都有做一个解释，旨趣更深，他说的更加明白。
更加的深邃，更清楚。菩提香一耳，菩提香从哪里产生啊？自信之香，我们自信的香能够随着功德向外散发。这里讲得很好啊，智慧是火，解脱是风，随着我们的悲愿，希望自己的功德跟佛一样能够利益一切众生，这个是烧香的理跟事。以上回向愿生啊，以此回向愿生彼国。这个以此就是前面所讲的修学的种种功德。回向发愿之紧要，已于上辈往生文中略作注释，这一点呢，在前面已经做过简单的说明。在此地啊，念老就说：“兹简录慈照宗主劝人发愿记余下。”这个慈照宗主是中国宋代的一位净宗高僧，他老人家有一个发愿记，念老又把它揭露出来。持戒无信愿，不得生净土。这个是啊，提醒我们，假如说我们戒律持得很严，持得很好，很清净，但是这个人呢，他不相信净土，他不想去极乐世界，那他这个持戒的功德呢，就不能够帮助他往生到那里。那他持戒这么好，有没有善报啊？也有，你看下面就介绍了，唯得人天福，福尽受轮回。好的方面呢，是您来生后是可以得人身，升到天上去。那麻烦的是什么呢？福报享尽呢，在轮回呀。大家应该都听过三世愿，过去生修善因，这一生享福，这一生享福当中呢又造恶业，造业来生呢受苦报。有时候啊，我们在这个网络上啊看到一些短视频，哎呀，让我们看的时候都是很替这些人难过啊。可是那个录视频的人他很高兴，他录什么视频呢？可能他是用手机录的，在手机面前摆着一个很大的一个碗，这碗上面，碗里面装的什么呢？刚刚烹饪好的各种海鲜，大吃大喝，还一边呢跟这个就是观众嘛，就炫耀哦，他在吃什么，怎么好吃。他就不知道吃人家一口以后呢，肯定要还给人家。吃了那么多众生，那些众生会饶了他吗？他现在有福报啊，他可以吃，可是福报到头呢，那些冤亲债主都来要报仇的。所以讲嘛，福尽受轮回，一点都不假。还有一首偈子，就是发愿持戒力，回向生乐国，如是各行持，千宗不失一。真正有心有愿老实念佛的人，一千个人这样修，一千个人呢都能够成功。这个其实也就是善导大师所讲的万修万人去。下面是慧疏所说的：回向愿生者，如上诸善回向，则必作声音；若不回向，则不作声音。这个都显示出啊，回向发愿不能够少。回
是回头，回转，向是方向。一般人呢，他也是好人，善心，有善心，他也做一些好事，但是他的目的是求什么？名闻利养，求这个世间的福报。曾经呢，听到这么一桩事儿，就是有一位居士啊，他也到一个道场参加佛七，念佛七天，念得很精进。结束之后呢，就有其他的佛友嘛，就夸他：“哎呀，某某居士，我有看到你这七天念佛，你好精进哦，你怎么这么勇猛啊？”没想到这个居士他怎么回答？今天第八天嘛，今天是我的女儿要去某个公司，面叫什么？面试。我为了让她啊能够面试成功，我特别来参加佛七念佛，我把这个功德回向给她。假如说念佛七天只是为了回向给自己女儿找了一份好工作，那这个功德利益就太小太小了。我们可能如果遇到他，问他一句：假如这个七天当中阿弥陀佛现前怎么办？你到底去不去的？估计他可能不太愿意去。为什么？情执深重，他还是惦念他的家人吗？所以这个还是经教啊没有通达。他如果这样子想，我这个参加佛七的目的是要去极乐世界，同时也把功德回向给我的女儿，希望她能够面试成功，那这个就圆满喽，是不是？世俗世间法都兼顾到了，这个好。您可不要偏重在世间的福报啊。后面呢再说这个往生的果报，这是讲到终辈往生。其人临终，阿弥陀佛化现其身，光明相好，具如真佛，与诸大众前后围绕，现其人前，摄受导引，即随化佛往生其国，住不退转，无上菩提功德智慧，赐如上辈者也。大家如果把上辈菩萨往生的瑞相跟这个中辈菩萨一比较，你就知道还是上辈的更加殊胜。不过呢，这个中辈往生的菩萨他们也了不起啊。为什么呢？他临终的时候心想事成，佛来了，当然这个是化佛，佛的这个容貌色彩呢非常庄严。说实在的，这个化佛跟真佛有没有什么差别呢？没有。他这个阿弥陀佛的真佛在哪呢？在极乐世界，这是讲他的报身。报身还在极乐世界讲堂里面讲经教学，那么他老人家可以化无量无边的分身到他方世界，接引我们大家往生。接着是优希大师在《圆中钞》里面做一个说明：真佛者，弥陀之应身也，化身则从应身又变化其身而来接引。讲到佛身呢，四种法身，这是体。体是法身，有法身呢现出报身，在十报土度法身菩萨，由报身又现出应身跟化身。那应身化身呢，就是在十法界里面来接引我们大家，教化我们。这个是优希大师所讲的意思。另外这个慧疏也说到：具如真佛者，如观经中上辈三人临终时，
皆言阿弥陀佛给予化佛来迎此人，故知真佛指上辈所见佛也，余力尚可知。这个会书是日本郡地老法师所写的，他解释的非常好。他说这个真佛是上辈往生所见的，那么上辈往生所见的这个应身佛，那又从哪里来呢？从这个真佛显现的。所以释迦牟尼佛当年在印度示现八相成道，他那个身呢就叫做应身，应身时间长一点。这一次世尊的这个应身是79年，那化身呢时间最短，像弥勒啊，不是文殊菩萨，文殊菩萨照顾虚云老和尚两次，那个就是化身，不长嘛，加在一块可能一两个月的时间。后面是念老呢再做一个解释，中辈之人临终得见化佛，一觉往生。大家看到这个语气很肯定啊，中辈往生人见到化佛来接引他，他也决定被佛接引到极乐世界。因佛诸身不疑不异，这一句话很重要。说到四种身，他们是一而四，四而一，您就不要在那里啊分别这个分别那一个。所以呢这个佛他一定要有很多种不同的分身，才能够到一切诸佛刹土里面教化众生，接引众生。故随化佛往生安乐，住不退转。我们生到极乐世界是跟着化佛去的，到达那边呢太好了，个个都是安住在不退转。古大德解释他是圆正三不退，位不退，行不退，念不退。位不退小乘出果就证得，行不退阿罗汉证得，念不退法身菩萨就证得。而我们呢这三种不退通通都能够在佛力的加持之下个个都证得了。为什么叫做圆正三不退呢？因为我们到达极乐世界不是一般的三不退，我们是证得的圆教八地菩萨，那这个比华藏世界就殊胜了。华藏世界的菩萨都是三不退的，但是他的地位没有我们高，所以人家在华藏世界修最起码也要三大圣起解，可是我们在极乐世界修行多长时间呢？按照观经上的说法最多只需要12大劫，一比较三大圣起解跟12大劫相比那是没得比的啊。我们举个比喻啊，大家比较好体会，三大圣起解就好像是3年，12大劫呢好像是12天，在极乐世界12天可以成佛，在华藏世界要3年，请问你想去哪里成佛？当然想去极乐世界报名嘛，是不是？这就不必疑虑了。所以文殊菩萨普贤菩萨呢都会劝大家求生华藏世界。那如果修密宗的人呢，他生到密严世界见到这个佛了，大日如来，那大日如来又怎么样呢？也会劝他念阿弥陀佛。所以我们要知道一切佛只有一个心愿呢，劝勉一切众生都去西方净土。我们需不需要拐弯抹角从别的佛刹再去极乐世界？不必，
神的这一个弯了，是不是直接就升到极乐国土？但功德智慧次于上辈者也，就是说中辈菩萨的功德呢比上辈的菩萨要差一些。那我们自己呢晓得这个藕益大师在弥陀经要解里面给我们提到一桩事情，它是很重要的。大师说，往生与否在于信愿之有无，而品位高下呢在于功夫的浅深。所以为什么有上辈中辈下辈，就是我们大家功夫不一样。这个功夫是什么意思呢？是指的大家心清净心平等不一样，心越清净越平等，您的地位就越高。如果心里面还有一些牵挂，还有一些怀疑犹豫，那这个品位就稍微低一点。我们在这里为什么学习这个注解，就是要帮助自己把所有的疑虑困惑通通都把它打掉。大家有没有信心这一生化解自己所有的疑惑呢？没问题吧？对不对啊？我们在这里天天学习的，是不是？其实啊，我们在这里学一天才一个半小时，够不够啊？不够，至少听经要听几个小时啊，8个小时。您可不要以为说我有做早课有做晚课来听课一个半小时，下了课再去佛堂念佛1-2个小时，好像自己也修得还可以吧，是不是？还以为自己修得不错，但是真正跟古大的相比太远了。古人是怎么修呢？听经8个小时，念佛8个小时，1天16个小时，另外8个小时做什么？休息4个小时，多的话6个小时，其他2个小时吃饭出坡，这样子才能够快速的成就自己念佛三昧。所以一天只修8个小时远远不够，况且还有很多人还不够8个小时呢，所以我们要加强。有观经中品三种往生者，皆未言发菩提心。这个是我们在观经里面呢所看到的，升极乐后所证亦皆声闻圣果，如中品上生花开即得阿罗汉果，中品中生7日花开得须陀环，经半劫后成阿罗汉，中品下生亦是7日后得须陀环，但须过1小劫方成阿罗汉，皆是小圣圣果也。善导大师有注解观经那个著作呢叫做四帖书，这里啊也把它揭露出来了。为中品上生是小圣根性上善凡夫人，中品中生是小圣下善凡夫人，中品下生是上是世善上福凡夫人。前面是观经所讲的，下面呢是善导大师所解释的，所以一个是经，一个是论。上之经论似与本经相违，本经中辈皆是发菩提心之大圣行人。本经就是无量寿经，无量寿经所讲的上辈中辈下辈个个都有发菩提心。所以我们看第6品讲到48愿，48愿的第18愿是十念毕生，第19愿是发菩提心，第20愿是做阿惟越致菩萨。因为经里面呢很明确的告诉我们，
道仪皆不退转于无上菩提。所以我们升到极乐世界通通都是三不退的菩萨。有往生论曰，二圣总不生，该为二圣总性之人不能往生，此则弃于本经而为于上之经论。那往生论里面所提到这件事儿，就跟观经，就跟善导大师的四帖书所说的呢有些不一样了。如上相违之处，这个前后啊有这个互相违背的地方，净引书解之甚为详善。这个净引书是无量寿经一书，它是隋朝时候慧远老法师啊所写的，因为他在净引寺住的时间久，所以人家不称他法号，称他呢净引大师，这是最尊敬的一种称呼。慧远老法师就说了啊，这个慧远不是我们净宗的慧远大师，他是隋朝时候的慧远大师，我们净宗的慧远大师是东晋时代的，相差100多年。在这个净引书里面讲到天亲的天亲菩萨做往生记，二圣种皆不得生，这是我们刚刚啊所看到的。观经宣说小圣众生亦得往生，其意云何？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释言就是解释，言二圣种不得生者，就此国中往去实说，小圣众生先虽习小，宁欲去时要发大心，方得往生。这个解释啊，就说得很清楚。那么我们这个世界啊，有一类的修行人呢，他是先学这个小圣法的，后来遇到净土法门，在临终的时候他也不错啊，肯呢发菩提心求愿往生。那他这样子做可不可以升到极乐世界呢？也可以的。所以他的前提条件是什么？要发大心。后面一句话呢提醒我们，若用小心求生彼国，无得去离。他如果不是发的大心，是小心，那他就去不成了，在理上呢讲不通。为是天亲言二圣种不得往生，这个就是天亲菩萨在往生论里面所说的二圣种不能往生。所以修其他小圣法门的人一定要回小向大，不要说佛法，我们就说其他宗教的，学这个基督教的、回教的、天主教的、犹太教，甚至于他是学道教的、学儒的，请问这些人他临终的时候回小向大可不可以去极乐世界？可以的，符合经上的标准，因为他有发菩提心嘛，他也是真正达到了清净的功夫，可以去得了。底下还有一个问答，问云：若言去用大心，何故至彼正入小果？他去的时候是发大心，可是他到达那边之后呢，他真的是什么果？小果。底下做个解释，是言尤其本习小圣多故，本在此处多学观察苦无常等。小圣经论呢，它的重点呢是给我们说明苦空无常无我这四个方面。至彼
闻说苦无常等，即便误解，故证小果。你看，他在去之前是学这个小圣法嘛，那么到达极乐世界之后呢，听阿弥陀佛再讲这个苦空无常无我，他一听当下就证果了。证什么果呢？阿罗汉果。以本垂中发大圣心，求生彼故，在彼国中得罗汉尼。即便求大，这个求大就是回小向大。括弧里面说，谭鸾道错诸祖圣洁，以引路于前，知不罪。那么这些往生到极乐世界的大众啊，说实在的，不管他是学小圣法还是大圣法，他到最后都怎么样呢？通通都在佛力的加持之下，不知不觉自自然然就回小向大。其实这一点呢，前面谭鸾大师跟道绰大师呢已经给我们解释过了，在这里我们就不再重复。这是给大家报告了这个中辈往生的情况。下面我们再来看下辈菩萨。诸位同修，您觉得下辈对我们来说重要不重要？我们敢这样子说啊，上辈做不到，中辈做不到，至少要下辈吧，是不是？下辈又分上下上下中下下，您最起码又做到什么呢？下下品。所以下面经文就一个字都不能够疏忽哦，这是我们的底线呢。我们来看经文，其下辈者，假使不能作诸功德，当发无上菩提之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这个下辈的菩萨，说句老实话，他不是不想做功德，他想做啊，但是他怎么样呢？没有这个缘分，或者说他没那个福报去做，他障碍重，福报小嘛。下面解释，下辈生者有三因缘：一发菩提心，二一向专念，三至诚愿生。与中辈相较，只是不能做诸功德。你看，他也是要具备三个必须的条件，这里就列出来了：发菩提心，一向专念，还有呢，至诚愿生。跟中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他不能够做很多功德而已。但是人家怎么样，还是去得了啊。说句老实话，做足功德，那我们天天念阿弥陀佛算不算是做足功德啊？算。您只要一句弥陀念到底，居然就能够把自己呢从下下品慢慢的怎么样呢，提高到下中下上中下中中中上再往上面。有没有这样的人呢？有啊。谁呀？地贤老上的徒弟郭肉酱老法师，是不是？我们凭什么说他是上品上身呢？你查一下净土圣贤录，有几个人站着往生是三天三夜之后才给他办这个后事的？是有站着往生的。你看这个宋朝的王龙书老居士，是不是他第一次汇集无量寿经吗？他就是站着往生的，可是他没有站三天三夜嘞。而这个地老的徒弟站了这么久，从这就告诉我们，修大功德需不需要出钱出力呢？也不必，是不是？您如果真的没这个能力也没有关系吧，就在寺院里面或者在家里面一天到晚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到最后也能够升到极乐世界。下面呢，进一步来介绍，欢喜心要不生疑惑。他对什么欢喜心要呢？对无量寿经，
对于念老这个注解，对于波经机有欢喜心，并且呢深信不疑。那个乐不读乐，读药，就是爱好喜欢的意思。对于净土法门不生疑惑啊。下面呢也做一个解释了，说这个信药，即十念毕生愿中之至心信药。所以一个人呢，他能不能够念佛最后成功，关键就看他是不是达到了至心。什么叫至心呢？我们讲一心一意，我们现在念佛有没有达到至心呢？还没有。那能不能够帮助我们大家快速达到至心呢？可以的。怎么帮助？有一个方法大家可以试试看，从今天开始起，您就把念老这个注解连续看上300遍，连续读300遍，这上下两册吗？就一直看咯。300遍多不多啊？不多。您把您跟别人讲那些家常事儿的那个时间拿来读经，读这个注解。就像鲁迅当年讲了一句话嘛，时间总是会有的，只要去挤它，海绵的水一样，去挤它，肯定会有这个时间的。要拼命啊，我们现在啊太懒散，说句老实话，真的跟古大的相比啊，太懒散，太松懈了。对不起啊，可能话讲得太重了一点。说的是真话。古人是怎么样呢？活出去了。说一个例子，这个在《沙弥律与药略真注》里面就提到一个真事，是印度的一位比丘。他出生的时候就已经60岁了。你觉得很惊讶，什么意思啊？出生不是刚刚才出来吗？怎么60岁呢？他在他的妈妈肚子里面待了60年，等于说他妈妈生他的时候已经是高龄产妇了。我们就说他妈妈20岁怀孕吧，那生他的时候是80岁，80岁就把他生下来，他已经60岁了。后来呢又遇到佛，那么他就感觉到什么呢？哎呀，我一把年龄呢都已经70、80岁了，才遇到佛，佛帮他剃度，他感觉到来日不多，所以他就拼命用功。他怎么用功呢？他晚上不睡觉，晚上天天在看这个经，读经书，后来就证得阿罗汉。我们就没有这样的勇气啊，没有这样的一个魄力。真的多看一下佛菩萨的行持，多看一下祖师大德的事迹，我们这个念佛的心就越发的勇猛。下面经文，以至诚心愿生彼国。念佛要用至诚心，往生极乐世界呢，还是要用至诚心。这个至诚心是菩提心的本体，它的作用呢有自受用、他受用。自受用是身心，他受用呢是回向发愿心。所以这个回向发愿心是菩提心的他受用，他对于这个娑婆世界的名闻利养等等全都肯放得下，一心一意啊只想去极乐世界。且三辈往生闲云，这个闲呢就是全都的意思。三辈往生都说什么呢？当发无上菩提之心，是故净隐疏曰：然此三辈仍未虽疏，至欲往生，其须发心求大菩提，专念彼佛，回向发愿，方得往生。慧远老法师这个解释啊，说得非常清楚。所以呢，虽然三辈往生的菩萨智慧福报缘分不同，但是
大家有个共同之处，什么呢？就是都有一个强烈的愿望，想升到极乐世界去。这个就是藕益大师所讲的嘛，往生与否在于信愿之有无。其实大家看《阿弥陀经》，啊，这个鸠摩罗什大师所翻译的《弥陀经》，后半段，我们就读到嘛，世尊四次劝我们大家要发愿，这是很难得的，我们要能够接受。下面呢，接着就说这个果报了。此人临终梦见彼佛，亦得往生，功德智慧，次如中辈者也。下面呢，再说，梦见彼佛像有两事，其意稍异。对这个梦见彼佛，古大德呢有两种说法，意思呢有点不同。第一个是望西老法师所讲的，第二个呢是慧疏所解释的，这个都是日本的高僧啊所写的著作，下面呢也把它啊抄录出来了。一望西为先是梦见，临终时是眼见佛。哎，你看这个古大德，他看的这个经文很细心呢。梦见他把它分成两个见，一个是什么呢？梦见，另外一个是临终的时候眼睛亲眼见到。其实这个讲法呢也是有根据的，因为这个跟大势至菩萨在圆通章里面所说的是一样。念佛圆通章里面讲到吗？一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如果没有见到佛，怎么可能知道要跟他去呢？这个望西老法师在书里面也提到，三辈具有梦见眼见故，这是把梦见呢分成两个，所以我们呢对这个说法能够信得过。觉经中说上辈云，这个觉经呢是简称，全称呢就是无量清净平等觉经，也就是无量寿经，这个是后汉支娄迦谶所翻译的一个版本。注解里面讲到，这个上辈云，于其卧睡中梦见无量清净佛。这是他在睡觉的时候，晚上啊就梦到了阿弥陀佛。及诸菩萨阿罗汉，其人受命狱中时，无量清净佛则自与诸菩萨阿罗汉共翻飞行迎之。这是他梦中见到佛跟菩萨阿罗汉在空中啊飞过来迎接他。念老讲，终被一同梦见彼佛，往生先兆。诸位同修，您晚上想不想做这个好梦啊？明天告诉无声啊。这是什么？这是往生的先兆嘛，预兆嘛，好兆头嘛，是不是？好，再说另外一个情况，临终来迎，本愿圣意。佛已经在48愿里面发的心嘛，他说凡是功夫成就的人，他一定会亲自来接大家，当然这是化身来接我们，所以这个本愿殊胜啊，利益太大太大了，故具应有，通通呢有这个瑞相出现。若无佛迎，本愿虚设。假如我们临终的时候没有阿弥陀佛来接我们，那这个就跟本愿呢
不相应的。所以呢，我们在临终的时候能够见到阿弥陀佛，见到观音菩萨，见到大势至菩萨，不但无量寿经这样子说，还有呢观经也是这样子讲的。然经文中无来迎者，且为分别三倍差异，为上报佛，中是化佛，下梦佛故。这个下梦佛就是说下辈他是梦中见到佛，这些话是以实而言，是就事实上来说的。梦见之后可见佛影，刚刚说嘛，他做梦这是预兆，佛呢可以实现这个预兆，提前告诉我们，告诉我们什么？哪一天来接您？几点钟来接您？你看时间都说好了。有人又担忧了，时间哪？澳洲六个州哦，好像每个州的时间不一样的，有时差呢。阿弥陀佛会不会搞错时间呢？您担心这个做什么？阿弥陀佛知不知道我们这边有时差？知道，随顺你喽，是不是？你在墨本往生，当然我们知道现在墨本悉尼跟我们昆士兰有时差嘛，一两个小时喽，他肯定会调前调后嘛。哎呀，人呐，不要想太多啊，想太多耽误事儿。总之佛呢，肯定会照着他在梦中所讲那个时间来带我们。故观经说化佛来迎，恶人上耳，况善人也。这个地方呢讲得很有道理，上品往生的人他这个累积的功德很大，所以梦见都是诸佛来迎接，无比的殊胜，那中辈呢就差很多，是小圣的，也是发大心。至于这个下辈往生的呢，里面有谁呀？有造恶的人，甚至于包括哪些呢？造作无逆十恶的人。但是这些人在临终的时候遇到善知识一提醒他，告诉他赶快忏悔，赶快念佛，求生极乐世界，他肯相信肯造作，佛也会来带他去。我们想想看，连那个造恶的人佛都来带他去往生，那我们是什么人呢？诸位同学，你是什么人呢？我们是善人，对不对啊？虽然也有一些过恶，但是呢没有那个造作五逆十恶的人那么严重嘛。我们是小恶，他是大恶，我们行善呢比较多，所以是善人。下面念了，按照这个前面的论点，它有三个说法。第一个，彼佛有临终接引之本愿，若于下辈不来迎接，则有违本愿故。明明佛讲得很清楚啊，上辈、中辈、下辈都来接我们。假如说我是下辈往生，佛不来，这就跟他的出发心呢不相应的。第二，观经下品是恶人，佛都会来接引他。经经这讲无量寿经，经经下辈通通是善人，那佛哪里有不来的道理啊？肯定会来嘛，所以大家放心。第三个，在汉译本、吴译本里面有提到，上中二辈俱先梦佛，然后临终见佛，故经下辈亦应如是。是故本经为梦见，言其前者；观经云见佛，指其后者也。此事一说。
观经里面讲见佛是指之后，无量寿经讲梦见是属于之前，你看一个前一个是后，在见佛之前先梦到佛，临终的时候呢亲眼见到佛，这个说法也是有道理的，也是有经典呢作为依据。所以他呢举了几种说法帮助我们呢断疑生信。好，我们再看第二个，另一说如慧书为确是佛言，但仿佛似梦。这说这个人呢在临终的时候确确实实有佛来接他，但是这个情况呢好像是什么，好像是在做梦一样。其实他是不是在做梦啊？不是，只是形容这个状况像梦中一样。书里面说，梦见彼佛者如观经下三品人，命处刹那欲火来现，随佛来迎，仿佛不明，犹如梦中故。观经里面讲到下三品往生人，他这个时候啊就出现一个业障这个现象，这是业报嘛。像什么呢？欲火，地狱之火现前了。那这个时候佛来接引他，他当时看到佛这个样子呢好像是这个像梦中情况一样，虽然不是很清楚，但是还是有见到佛来。我们中国唐朝时候的张善和，那个他这个临终的时候，他不是见到地狱像，那个火冒出来，他就见到另外一个地狱像现前，是什么呢？很多牛头人，好多啊，那都是他前阵子这一辈子嘛，屠杀那些牛，都来呢，杀都来。索命债，幸好遇到一个贵人救了他一条命，这个法师呢劝他赶紧念佛。所以我们呢平常真的要好好念佛啊，并且呢千万不要做任何伤害众生的事情。后面再提到，若不尔者何至临终得安闲神游乎。什么叫安闲神游啊？就说他很开心的坐上阿弥陀佛所带来的这个莲花，升到极乐世界了。他什么时候就特别开心呢？当佛一现前那一刹那，他就特别高兴。其实我们现在在报告的时候，法师高不高兴呢？法师也很高兴。为什么？佛力加持。那么这个临终往生人呢被佛带到极乐世界去，他的业障通通都会消除。下面是念老所讲的，该为观经所示，下辈之人临终之时，地狱众火一时俱至，众苦交逼，佛虽现前，但以神识不清，不甚明了，依稀仿佛若在梦中，故云梦见彼佛也。若非有佛来迎者，焉能安闲游此十念，而随佛神游极乐也。这些话呢，我们应该多看一下。我们希望自己临终的时候没有这些业障出现，那平常就一定要加倍努力念佛。真的人呢活了一辈子，到了晚年的时候他就有所感慨了，忙来忙去到底忙什么。古人有句话说得很好，为谁忙啊？为您的子孙忙啊，是不是？
说得好听叫照顾家人，说真实话是什么呢？你在还债呀。朱同学，你是不是还债？有些老菩萨就跟我们说吗，哎呀，其实他也不是很老，刚刚退休，退休之后呢，本来想啊自己好好念佛的，他的小孩已经出嫁了结婚了，他想哎呀，现在就只有我跟我老公啊在这一栋房子里面，我就可以专心念佛了。没想到女儿嫁出去之后不到一两年，就给他报一个好消息，恭喜你现在做婆啊、这个叫什么外婆，是不是外婆升级了，他也很高兴了啊、哦、好啊，抱过来看看。过了没多久，他女儿就跟他说什么，妈，我现在要上班了，这个我上班如果把小孩送到托儿所太贵了，费用太高了，我们两夫妻收入不多，可不可以送到您那儿，你帮我照顾一下，白天照顾，下了班我来接。一开始嘛很高兴了，照顾照顾几天之后，他就后来跟我们讲什么，招架不住了他本来想哦，这个退休之后哦，这个可以哦，安心念佛，现在呢接着在照顾孙子。你看这个怎么讲呢，跟家人的缘呐、很深呐、那要不要照顾孙子呢？在理上讲，在感情上来说应该要照顾，但是我们在另外一个方面来说呢，照顾家属也会耽误他念佛的功夫。所以这个时间哪一种念佛人福报最大？这佛门有句话怎么说，一个儿女，就说独生子，您是一个独生子或者是一个独生女，一儿一女一枝花，无儿无女佛菩萨大家懂得这个意思了如果您的小孩要孝顺听话，大家和睦相处，这个还好，互相帮助吧，大家还蛮开心的。假如您到遇到的是一个讨债鬼，给您生一大串孙子，哎呀，这个时候您招架不住啊，这个时候想念佛念不下来呀、甚至还有人说什么，一个孙子我就受不了，还两个三个，那更加够呛。本来老人家的体力已经不是很多，身体又不好，还照顾那么多的小孩。其实我们真的也要跟年轻的同修给他一个建议，老人家照顾您一二三十年，他的任务已经怎么样了，基本上完成了，现在是您来自己照顾自己小孩呀、长辈我们要尽孝才是，怎么可以再增加他的负担呢，耽误他念佛往生呢，这个不应该除非这个老菩萨他真的是体力时间充足啊，也不妨碍他念佛，他照顾家人没问题。但是他已经本身自己功夫还没有成就，身体又不好，您把自己的责任推到给长辈身上，这个其实就讲不过去。其实这里说到嘛，安闲意思特别深。有一种人呢，他就比较安闲，大家知不知道是哪一种人呢？法师咯，是不是？法师就没有家累咯，他就可以专心的读经，专心念佛。但是现在当法师安不安闲呢？我们这个道场还算是可以，大家可以看得到，我们这个道场没有游客，是不是？偶尔来几个信徒，常住的同修呢也不多，就那么几个。所以我们这个道场适合修行，但不是每一个道场都像我们这样子啊，没有游客，没有那么多的挂单的人，所以有一个好的机会清修，大家应该好好的掌握。下面再说，但为下辈往生亦有佛来迎示意。你看这里都有提到一个共同点，
佛亲自来接，殊途同归，故并引证以证思执。念老师把两种不同的说法都收录在此地，给我们做参考。至于观经下品三人，俱是恶人者，善导大师为下品上生者，是造十恶轻罪凡夫。这个讲得很细啊，下品上生的人是十恶比较轻的凡夫，下品中生是破戒次罪凡夫，那这个就严重了，又太破戒。最糟糕的下品下生是具造无逆等重罪凡夫也，这是叫做无逆，十恶重罪的人。无逆是哪些呢？杀父害母，杀阿罗汉，出佛身血，破和合身。造作这样罪的人决定是堕无间地狱。彼经下品皆是恶人，与本经相违者何也？都是讲的下品，但是观经所说的跟无量寿经所讲的呢不一样。所以啊，日本望西老法师呢在注解里面给我们提到，下辈之内有多类故，原来它不是一个种类，有好多种不同的类别。观经说恶，经说善人，故绝经即汉译云。这个绝经呢，就是汉朝时候所翻译的《无量清净平等绝经》。这里面提到，其三辈者，当断爱欲，无所爱慕，慈心精进，不当嗔怒，斋戒清净。如是清净者，当一心念欲生无量清净佛国。这是经文，下面呢再做个解释。盖往生品类万别千殊，所以啊，这个本经只讲三辈，观经只说九品，这个已经是很简单的了。因此下面就提到了，三辈九品只是初分，没有细说。细说的话有多少品多少辈呀？无量品无量辈，故以下笔中以类别无数，彼经名恶人。这是观经里面所讲的恶人。本经则指善事，如汉译下辈之人确是修善者也。底下引的是下辈的人，他能够断爱欲，能够慈心精进，他能够不发脾气，能够修斋戒清净。这是什么人呢？这是善人。又观经下品往生，生前虽是恶人，花开后并是大圣。他没有往生之前是恶人，生到极乐世界他是真正的善人，他完全已经都啊转恶为善的。下品上升，经七七日莲花乃敷，经十小节得入初地。这个敷呢就说打开，所以下品上升人他到达极乐世界，那个莲花多久才张开呀？七七四十九天，长不长啊？挺长的。还要呢经过十小劫证得初地，这就太久了。而这个下品中生呢是要经过六劫，哎呦不得了，六劫这个莲花才怎么样呢开启。闻说大圣甚深经典，应时即发无上道心。这个时候听经闻法了，
才真正发大心。下品下生满十二大劫，莲花方开。你看翻了一倍的，下品下生要等十二大劫呀，莲花才开。闻法欢喜，应时即发菩提之心。嘉祥老法师在《观经一疏》里面说，上品修大圣因故，所以得大圣果；中品修小圣因，还得小圣果。这个是大家呢都有不同的这个习气跟爱好。在前面呢，我们已经看到过念老所引用的经论。下品现在虽不修大圣善及小圣善，但彼临终时欲善之时，未说大圣妙法。这个下辈往生人是什么时候才遇到大圣法了？临终的时候才遇到有人给他提示念佛求生净土，以闻大圣故得大圣果也呀，这个都是因果呢，相当因果相应。诸位同修，您属不属于这一类的？您不属于，因为您现在就听到大圣法嘛，是不是？我们不是临终的时候才听到，现在就已经听到了。阿弥陀经为执持名号，得生净土之善男子、善女人，其人临命终时，阿弥陀佛与诸圣众现在其前。弥陀经上所讲的跟本经三辈临终见佛之说完全一样。另外像这个称扬诸佛功德经也有提到，若有得闻无量寿如来名者，命欲终时，一心信要，念不忘舍，阿弥陀佛降诸众生，住其人前，魔终不能坏思等正觉之心。这一段话很重要，他就补充了《无量寿经》里面的经文，他说的详细啊。你看，那我们呢，平常都是念阿弥陀佛的，命中的时候怎么样呢？一心信教，他对于念佛法门呢，一句接一句，真正相信，他念的是有法喜呀，念不忘舍啊，也就是说，他是真正做到一心专念。果报呢，就是下面所描述的阿弥陀佛降诸众生，这个降就是率领的意思，阿弥陀佛就带着极乐世界的这些圣众，跟我们有缘的菩萨、阿罗汉、圆觉等等都来了，住其人前呢，来到我们的面前。那么这么多的极乐世界的圣众都来了，请问那些魔敢不敢靠近我们身体啊？此地所讲的魔是指我们的冤亲债主，这时候这些冤亲债主不敢来扰乱我们的清净心。说句实在话，我们呢想要得到这个经上所说的果报，现在就要认真念佛，真的悟生呢，我们只是做报告，对不对？不是针对个人讲，是对大家讲，希望大家对下面所说的话不要介意啊。悟生下面要说什么呢？人如果到了六十以上，就是一甲子嘛，六十以上应该要以念佛为主，如果到了七十呢，那要拼命念佛。有同学说，那道场里面有这么多的事情，我要不要去做呢？是要做，但是我问一下自己，您现在贵庚几何？你现在是不是17岁啊？
二十七、三十七、四十七。60岁之后啊，这些事情真的说句老实话，放下，给年轻人去做嘛。你都已经60了，人有几个60？人有几个70嘛？是不是？所以这个时候应该要专注在念佛上。重点现在不能够忽略，我们现在啊，忽略念佛，到临终的时候就会怎么样呢？您会后悔。我以前有体力的时候，我怎么不好好念佛呢？现在这里疼，那里也疼，疼得要死，止疼药怎么吃，怎么打那个针，还是止不住那个疼。死的时候功夫不得力，冤亲债主都来讨债，你说这时候苦不堪言呐。这是悟生讲的心里话，因为悟生看大家都已经超过30岁了，所以呢，有些话要讲出来。真的，这是佛讲的嘛，我们就稍微多说一点。好，我们再看底下，在这个《古音王经》里面也有提到这件事儿。若有四众能证受持彼佛名号，临命终时，阿弥陀佛给予大众助此人所，令其得见。这个跟前面所讲的呢情形一样，能证受持彼佛名号，其实关键呢就是这一句。我们真的要把这句佛号啊，当作是这一天，当作是我们这辈子最重要的大事啊。下面再引用《华严经》上的话：如来有十种佛事，一者若有众生专心意念，则现其前，视君为本经之良证。你看，这里引用《华严经》上的话，给我们说明什么是佛事。佛事是什么？帮助我们大家开悟、正果、觉悟的事情。好，大家把注解收起来，我们就专门来看这个参考资料下册，注解就不必了，我们就看参考资料。935页，参考资料下册935页，大家找佛事。有看到吗？好，他是引用了《华严经》80华严里面的第46卷《佛不思议法品》第33之1所讲的这个开示。佛子，诸佛世尊，于一切世界一切时有十种佛事，何等为十？一者，若有众生专心意念，则现其浅。的的确确呢，我们这个念佛啊，一定要把大势至菩萨所教给我们那个话放在心上。其实圆通章特别好，念佛圆通章不长，244个字，最好大家能够把它背下来。里面有一句话就说嘛，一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还有啊，不假方便，自得心开呀。什么叫心开呀？诸位同学，我们现在心开了没有啊？心还在里面。这个心开是什么意思呢？是指明心见性，大彻大悟，念佛就能够念到呢彻悟。再说第二个，若有众生心不调顺，则未说法。你看我们现在哦，真的是啊，不调不顺呐。什么叫调顺的？有妄想，有烦恼，这个就是不调顺。佛法起什么作用呢？就是把那些妄想分别执着通通把它给清干净，清干净的就叫调顺。所以这个读经听经非常非常重要，引导我们入门的。第三，若有众生能生净信，必定获得无量善根。
这个关键的话就是能够升起净信。我们对于净土法门信心坚定不移，毫不动摇。那这个净信从哪里产生呢？是从净心产生的。所以它的前提条件就是要先有净心，然后才有净信。天天深入经藏，久而久之哦，就会帮助我们大家把这个世间的事情呢看清楚了。一旦真正看清楚，那个时候你就怎么样呢？自自然然就放下了。诸位同修，我们现在最难放下的是什么？最难放下那个看不到摸不着但是天天都有是什么呢？情执。大家有没有情执？有。所谓的上有老平辈，你有先生有太太，下面你有儿孙，外面呢有亲戚朋友同事，道场里面呢又有同修，你这个也放不下，那个放不下，难呐。所以师父上就说嘛，这个在世时候老人家就说，那个在香港的六合园有一只猫，大家都听过吗？再重复一下也好，那个猫很可爱呀，它常常进到房间里面来，主人房里面，但是呢，这个房间里面有那么多的座位哦，那个猫它只坐哪个座位啊？主人坐的那个位置，别的那个椅子它不跳上去，主人那个位置它就跳上去，在那边休息。这里告诉我们，这只猫是谁？前世的这一个道场的主人。你看，他没有家庭眷属，可是他有什么？他有房子，他房子放不下。这个道场放不下，他就常常又回来了，又来投胎。师父是第五代这个屋主嘛，那前面还有四代，那不晓得是哪一个人。所以呢，这里提醒我们，能生净信，一定能够获得什么呢？无量善根。所有善法都是从净信里面产生。第四，若有众生能入法位，悉皆现正，正不了之。所谓的法位啊，最低的就是小圣初果须陀洹，大圣呢初心位。所以我们现在离圣人的位置很遥远呐，光是感慨还不行呢，光是在佛像面前磕头忏悔还不行，还怎么样呢？要认真念佛。第五个，教化众生无有疲厌。释迦牟尼佛就是个很好的例子啊，30岁正道，一直讲，讲到什么时候？讲到他往生之前还在讲，是不是啊？有一部经叫什么《大涅槃经》，就是往生之前讲的，这都是属于呢佛事。第六，游诸佛刹，往来无碍。那这个功夫就高了，这么多的佛刹，想去哪就去了，随念即至。这个最低也是原教初住以上的菩萨。那我们到达极乐世界，有没有这个游诸佛刹，往来无碍的能力呢？也有。凭什么有？是阿弥陀佛宏愿的加持，使我们大家个个都有这个本事，有这个能力又有什么好处啊？是不是您到处游山玩水吃喝玩乐啊？不是，有这个能力它是有这个能力它有什么作用呢？所谓的上求佛道下化众生呢，我们还是菩萨吗？所以我们呢还要分身出去亲近其他佛，天天闻法，并且呢也要同时的在那个佛刹里面跟当地的众生结善缘，能够帮一个算一个。这是讲到佛事。那明天呢我们接着再学习啊，后面的四种也是很重要的。
不学无生粗习念讲，难免有讲错以及疏漏之处。如果有任何错误，敬请诸位大德予以批评指正。谢谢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